那我们继续再来聊一下同学具体的面试经验。能不能请同学帮我们分享一下，就是数据岗面试一般会有几轮，然后每轮分别考察怎么样的技能？就是，一般来说就是也是因公司而异，但是基本上都是就是会有第一轮都是就是 HR 给你打电话，然后或者说是发online assessment 就是 OA，然后大概如果是 HR 打电话的话，就是大概过一下简历，大概了解一下你平时做内容可能和他们那个岗位有没有很契合。然后，online assessment 的话，就是我刚刚提到，就是会比如说用 Python 啊、SQL 啊这些，就是可能会做分析 data 这样子的一个小任务这样子。然后，如果在 HR 打电话面试或者 OA 就是过了以后，就可能会有一个他们的 data scientist 或者是 software engineer 或者说是 hiring manager，就是有一轮technical 的面试。就有一轮或两轮，不同公司可能不太一样。然后，就是会考察一些更 technical 方面的内容。然后在那之后，就是会有 onsite。然后 onsite 的话，就是可能不同公司也不太一样，基本上可能就会有四五轮、五六轮那样子。就是会公司的不同人就是会面不同方向，就有些可能会面，比如说 coding，有些会面。case 有些会面，比如说 behavior 这些。了解。那刚刚有提到，就是会有一个 the data scientist 这种岗位是会需要有 tech 面的嘛？那是会考察你的 coding 能力吗？对，就是 coding，就是还是会被经常考是类似算法题这样，还是 SQL 的那种写到。query？也不一，就是不同公司不一定，但我觉得 SQL 就是还是蛮经常被考到的，就是感觉还是要比较熟练的能写出来这样子，如果是 Python 的话，就是 data 岗就是可能对Python coding 的要求可能没有software engineer 那么高，但是还是需要有一定的能够掌握。我自己比较，如果是算法题，我自己比较被经常问到，基本上都是，那种比较 easy 的问题，就不会问那种特别复杂、特别难想出来那种问题。然后，也有可能就是会让你处理一个简单的那种数据，让你就是写个简单的那种，就是那种几行 code 的那样子。那你就面对这种 tech 的问题，你是怎么准备的呢？你说 coding 方面是吗？对对对，可以就在面试之前怎么去准备这块？这个的话其实也没有说特别的技巧，主要我觉得就是要对那些 syntax 啊这些都比较熟悉，然后其实就是多练习，就是不要让人觉得就是手特别的手很手生的感觉，就是其实就是熟能生巧的过程。还是要刷一点题，是这种感觉吗？我觉得 SQL 是肯定要多练习，就多做的。然后 Python 的话，就是不需要去就是纠结那些特别难的那些 hard 什么那些题，就是至少简单的还是要去练习一下。了解。那你刚有提到就是。你有也是有在面试中有碰到过 case study 的，对吧？对。对你刚刚说 case study 是，对你 case study 有没有什么准备的方法？就 case study 的话，就是就像我刚才说，就是要对这个公司就非常了解，因为不同公司他们的产品啊、业务啊可能会不一样，就他问的那些 case 肯定都是跟他公司平时的业务都非常息息相关的。就如果你对这个公司的业务非常了解的话，那可能你回答的时候就会更加贴切，然后更加得心应手一点。OK，是，就是要对公司，然后还有产品都要
有比较深入的了解，越熟悉越好，就可能在 case study 的时候会回答更得心应手一点。对好对对。的，那我再问一下关于亚麻的面试。那大家都知道，亚麻对行为面试是非常重视的，然后它的那个14条 leadership principle 也非常有名。那很多人可能会不知道这个要怎么去准备亚麻的 behavior question 的面试。那请问同学，你当时是怎么准备的？就首先我就是大概过一遍，就是那14条大概都是什么，就是要确保自己也就懂那14条就都是讲什么的。然后，就是还要，就我觉得更加重要一点，就是要对自己过去的做过什么就非常了解。因为他问的问题可能千变万化，但是如果你对自己的事情了解的话，你就可以从不同侧重点去回答他那些问题。就所以说，就是要在面试前，可能就是要准备一些自己的一些故事，然后在面试中就可以方便，就是能够及时的应变他那些遇到的不同的那些问题。是，这个其实也是我下一个问题想问的，就是因为大部分 general 就是 behavior question 都是需要你用一些故事来佐证自己的这个能力。那正好同学说到要准备故事，那同学觉得怎么样去准备故事，就是准备几个故事？准备哪方面的故事比较好？就是准备的故事，那肯定就是如果你工作经验或者说实习经历都比较丰富了，那肯定是最好。就你可以就想一些自己过去，就是跟同事啊、跟 manager 呀、啊，这些就是交流过程当中就遇到过的一些事情，就是可以好好的想一想。然后就要就对自己，就包括做的 project，可能比如说遇到什么困难呀，或者说对一些什么方法的取舍呀，这些都是都可以，就是好好的就是回顾一下。然后，其实就想越，就是越多这方面就越好。然后就如果是还没有毕业的同学，就也可以想想自己在学校里，就是跟同学、跟组员就做 project 的时候，可能会遇到的一些问题，或者遇到一些事情，就你们是怎么处理解决的？就可能可以，就是其实也是一个就自我回顾反思的一个过程。那具体怎么来讲这个故事，同学有没有什么心得？就比如说 follow 一些 structure 啊之类的。就是肯定就是刚开始，就是你要讲清楚这个故事的，就是情境，然后，然后就是给面试官一个大概印象，就这故事发生大概是一个什么样的背景，然后，并且还要跟面试官交代清楚，就你在这个任务当中，或在这个情境当中，你是一个什么样的角色，你需要完成的是一个什么任务，然后你就是为了完成这个任务，可能就是采取了什么样的措施，做哪些努力，然后这个做你这些努力以后，可能最终就结果是怎么样子的，就是其实就结果不管是怎么样，就是就是也一定要自圆其说的感觉。了解，感觉就是也是需要类似用 STAR 那种 structure 来回答会比较全面，是吧？对，就是要比较有条理性，就不能，随便就是想到哪儿就说到哪儿，就是一下子说到这儿，一下说到那儿这样子。感觉在面试的时候都要表现出自己的逻辑性和条理，这个很重要。对对对。好的，那同学当时投简历面试。应该不止只投了科技公司，对吧？那你有没有面试传统行业，或者是其他行业？然后你会觉得科技公司的面试和其他行业的面试有不同吗？就这个的话，其实也是就是因公司而异。但是总体而言，我觉得可能一些比如说一些大的科技公司，它可能整个面试就是会对，不仅对 technical 比较注重，然后对 behavior 也会比较注重，就各方面就它是考验比较综合的一个能力，然后可能面试的轮数也会比较多，然后一般来说，
recruiter 都会在面试前就交代清楚整个面试流程，就让人比较觉得比较系统化的考察一个面试者能力的感觉。然后其他一些行业的话，可能就是会比较没有说那么多的条条框框，不是说那么特别特别的有一个框架的感觉，可能就会不同公司会很不一样。然后有些公司可能就会在比较少的轮数就想考察清楚一个 candidate 是大概是什么样子的，就是大概是就这样，相对 freestyle 一点是吗？对，没有那么的结构化。 OK， 好，了解。然后现在在听讲座的同学可能有很多还是在校学生，或者是刚毕业在找工作的同学，然后应该也会有人正在纠结是应该去一个大公司还是去小公司。那陈同学从你的角度来看，你觉得小公司和大公司各自的利弊是什么，然后会分别适合什么样的求职者？我觉得小公司的话可能就是适合就是自己有更多的就是主观能动性，比较乐于去探索，去自主学习，这样子的同学。然后可能就是需要有更多的责任，就是可以就是整个 project 都是可以比较整个就是可以参与到，然后可能跟自己的就是领导啊什么之类也有更多的接触的机会，就是跟大家就是但是就是也是比较有挑战性这样子。然后大公司的话，我觉得可能就是比较适合没有太多经验，但是就是比较按部就班那样子，但是就是会比较系统性的可以学习一些东西这样子。可能我觉得对 new grad 来说，就是会有更多的就是 training 或者被 mentor 机会。了解。所以说如果同学想要更多的就其实大公司和小公司都可以学到很多，就是看自己更偏向于怎么样的一个环境。可能大公司有，就像之前也同学有说到，就是 training 更规范啊，然后mentor 会有 mentor 这样体系，然后小公司可能很多事情更需要自己去琢磨，自己去探索，那可能就是这样，这就是一个主要的区别。好，然后想问一下陈同学啊，虽然陈同学就是拿到了很多大厂 offer， 已经非常非常优秀了，那但如果让你回去看自己当时整个求职的历程，会不会觉得哪个地方是可以做得更好的？我觉得可能就是要尽可能早的做准备。因为就是像我之前说，就是我可能刚毕业我就碰到了，就是我意想不到，就是碰到了疫情，然后整个job market 就很不好，然后就是怎么投简历都就是石沉大海。但是就是如果能早做准备，自己就是在实力上就有做好准备的话，那这样子机会一来就可以早点把握住这样子。那你是会觉得当你就在你刚找工作和你今年准备跳槽的时候，你是能感觉到这 job market 的一个回暖的感觉？对，是很明显会有更多的 job opening 这样，对吧？对，所以那现在在找工作的同学其实还是相对于你当时在找工作的时候已经好很多了。对，那我觉得现在你说是吗？是这样吗？对。OK， 那陈同学，你还有给听讲座的应届生或者是职场新人其他的什么建议吗？我觉得就是无论如何，就是要对自己的经历就非常非常熟悉，就是不管什么公司面试，就一定是会对简历问的特别特别的细，就是要对上面的，就是每一个写上去的每一个词就都特别的清楚。就每个细节都很清楚，然后这样子的话，不管是遇到technical 方面的面试，问你上面 technical 问题，还是说问 behavior 相关的一些情景题，就你都对自己经历特别熟悉清楚的话，可能就是就是会能够从不同侧重点回答不同的问题，这样子会更加容易的
让面试官了解你，然后也会更加能容易知道自己更加适合什么样的岗位。所以简历还是需要非常用心的去准备，然后，写也要很用心的去写，然后也要很用心的去，想自己所有的过去的经验，然后在面试的时候才能，比较好的回答面试官的问题，是这样。对对对对对对，好，了解。